OK 啊，大家好哈。那我们今天读书会的主题会介绍 derivative。那上前呃前礼啊上礼拜跟上上礼拜我们介绍了 component。那 component 事实上也是 derivative 的一种，那只是说它是有 template 部分，就是所谓的 HTML 跟 CSS 部分。那 derivative 它就是就是它没有HTML 的部分，所以它就变成 derivative。那 derivative 有分两种。一种叫做结构性的 derivative， 一种叫属性类型的 derivative、啊、那这边就是常见的 structure 跟 attribute 两种。那 structure 跟 structure 本身，你根据它的名字，我们就知道它是用来新增跟移除那些所谓的 DOM 元素的部分。例如说像 ng-if、ng-switch、ng-for 这种都属于 structure 的 derivative。那比较常见的，我们比较常在写的是 attribute 的 derivative。因为 attribute 的 derivative 它的效果是针对你既有的 component 或者是原生的 element 或者是其他的看到的一些其他的 derivative 去做扩充的行为。那内建有我们知道的像 ng model 这种就是一种 derivative。 OK， 好，那我们先从、derivative 开始看起好了，因为 derivative 的性质跟 component 很近，好，那只是差在说是去怎么实现它而已。好，那我们常见的 derivative 基本上我们可以像这样子，我们可以挂在一个原生的上面，然后我们挂个 derivative 的属性的标签，之后这一个原生的 p element 它就会被赋予 highlight 这个里面所定义的所有功能。好，以这个翻译来讲，它所谓的 highlight 就是我当我它去改变它的背光变成 yellow。 好，那我们直接实做一次看。那我们要怎么建立 derivative？ 在 ng coi 里面，angular coi 里面，我们基本上是下 ng 空格 g 空格 d， d 的是 derivative 的缩写。那你写 d， 然后后面就挂名字，就会产生一个 derivative。那我因为我现在目前是使用那个 stateBridge， 所以我直接在上面滑鼠右键，然后 generate derivative， 然后它是什么 highlight。那我建立完之后。这里是新增完的 derivative， 你看，注意一下它的 selector 部分，它是用中括弧表示。那中括弧表示它就是一种它被定义就是说你的 element 上面只要是用 attribute 的方式呈现，就会被套用成这个。那我们可以把它改成什么？我们可以针对只要是 tag 的话，也可以这样使用，就如同那个 component selector 的部分一样。好，那我们就维持这样子。那回到范例上面，他这边写的是他会注入一个 element 的 reference。 那所谓的 element 的 reference 本身是我们写一下这个 element 的 reference 是针对你目前有使用的那个元素。例如说假如说我在这 P 的上面，对，我是写的，例如说我这样使用，那我这个 element 的 reference 就是指这个 p 本身。 OK， 那我直接把它 console log 出来看一下。那 element reference 它有个 negative element， 那为什么要使用 element reference 然后去取点 negative element 呢？主要是因为 Angular 它属于一个 platform， 它有跨平台的问题，所以你的跨平台，你的 element reference 不一定代表是 HTML 的元素，有可能是其他的。那避免错误，所以这边点 native element 的话，就会至少它会取到对的东西。好，那在写测试的时候，也要一定要去使用这个，就不要去使用直接去取 DOM element 出来使用，那个会有问题。就取 element reference 会比较保险一点。好，那我举出来之后，它会出现一个。它是一个 HTML paper element， 就是相对我们刚才看到 P 啊，这边就可以看到它里面的所有东西。好，那我要怎么取它里面的文字？就直接是 inner text 就可以了。text 嘛，上去。
因为我这里出现一个问题，是为什么我在 constructor 取不到？原因是因为我这个 element 生成的时候，它是在 after view init 的时候，它才会取得到那个值。那这里就会出现要注意生命周期的情形。OK， 这边生命周期对的话，它就取得到值。对，所以在 derivative 的操作，它的生命周期就跟 component 是一模一样的。好。所以接下来我们要做什么事情？我们既然取到 element 了，那我们可以做什么事情？我们可以在它的 background 加颜色，如同范例一样。所以点 empty， style 点 background， 好了 ，background。那我们就可以这样子去做设定。好，那既然我们可以取到那个 element， 那我们可不可以去用参数的方式去做设定，或者是用 host binding、host listener 这几个方式去设定该元素的行为啊，事实上是可以的。好，那这也是为什么 attribute derivative 功能事实上是很强大，原因是因为我们既然可以把功能封装成 derivative， 那它的重复利用性就会变得非常非常的高。对，那还有什么可以使用？既然是这样子，那我可不可以针对既有的元素、既有的项目去做变更，例如说我想针对只要是 P 的那个 tag 去做任何事情，所以我只要使用 P 的，我的 background color 就是 yellow， 所以我不需要加这个，然后它一样是会做到一样的事情。好，那我再另外一段，利用这样的性质就可以做到很多很多很有趣的东西。好，那 attribute 的部分，它看官方文件还有什么东西。像你 input， 你当然可以做 input， 那还有这边可以针对 host listener， 就是所谓的事件的部分去做处理。对，那还有另外一个，就是如果说想要去使用，假如说我在里面写了一个方法例如说 show message，可是我想要去控制这个方法，然后让外面的人直接去呼叫这个方法的时候，我该怎么做呢？这时候我们必须要搭配一个东西，叫做 export as。那通常这边的做法是会让它变成一模一样，然后这边先回到原本的。我的 export s 的名称也叫 app highlight， 这个名称可以自己取没关系。我现在只是让它名称一模一样。那既然名称一模一样的时候，我可以做什么事情？我可以做这件事情，我给它一个 reference 变数，然后去接这个东西。那相对的，当我的 button 去做 click 的时候，就可以去触发这个 derivative 里面的功能。OK， 所以 export as 的作用是在这里。那还我们内建的有哪些行为是有 export as？ 例如说 ng model。可以设定啊，因为 element 本身就 element 本身。它不会坏掉，事实上是不会坏掉的，它只是空白而已，它只是还没有被建立出来而已。但是你要想看它是 component， 对不对？那你 component 在建立的时候，它当然还没有重新被 render， 它的值当然是没有。我们刚才是取 text 啦，它，我刚才是秀 text 还会被 render 出来。那我设定值，它应该说它的 render 的引擎触发时间点在哪里？我可以先设定完，但是它没有被实作出来，那是另外一件事情。对，
然后所以我们常见像有什么东西像 NG model。NG model 我们去看它的 derivative， 事实上它有一个叫做 export SR NG model。然后这也是为什么我们可以去，例如说我们在写 template driven 的时候，我们会遇到这样的情形。对，然后我们需要去做。这是我们会遇到的，如果说写 template driven 的时候，你会看到这样的写法出现。然后这时候我们就可以去写说啊，如果说我的 first name 点 value 是什么，或者是我希望我的按钮是在那个，如果说是不合，如果说验证是失败的时候，就是把它关掉。像类似这样的情形，我们会去使用 temporary reference 加上 ng model 这个字眼。这里背后的实作就等于这个实作方式一样，它是因为它只是把自己本身的 class 那个 export 出去，然后外面就可以接起来使用，就是一样的道理。那只是说 ng model 释出回来的，它就是一个 abstract control 的 class 而已。OK。所以 derivative 的部分，我看有什么比较特别的 input 应该没什么，大家都应该知道。你前面几次 component 如果熟悉的话，这个 by input 的部分是一模一样的。好，那如果说 second 就是第二个参数，就是一样是给予第二个参数这样子，那个是没有问题的。好，所以 derivative 算 HB 的 derivative 是这样子。哦，那接下来比较有趣的是 structure 的 derivative。structure derivative 内建的有，我们刚才提到是 ng if、ng switch 还有 ng for。好，这三个，然后我们会常写的语法是看到前面有一个星号。OK， 那这个星号的意思只是它是一个语法堂，它是 ng template 的语法堂，它会将这个 derivative 这个东西，它会把它包成一个。用一个 ng template 把它包起来，然后去做一些实作。好，那这是常见的写法部分。ng if 的部分，我们等下看，因为它比较后来功能增加。那 ng for 的部分，它是这样子哈，它是 let 一个 item of 一个 array 或者是一个可以被 iterate 的物件。然后后面它有什么？它有例如说像 index。然后 first last 的那些东西，那我们来看程式码的部分。ng for 它会给你们什么东西？它会给我们里面会有这些变数可以使用哈，例如说 index、first、last， 然后 even 跟 odd。然后我们可以透过像item of items， 哎，那个吗？OK， 好，所以像我们可以透过这样的方式去做。把它拉到上面来。OK， 我们可以取到 i 的部分，那 i 是 index 是从0、1、2嘛，所以我们这边可以把 i 印出来，那就是0、1、2。OK， 那还有什么东西？我们还可以取到 first 的值是不是，现在目前所在的东西是不是 first， 不是第一笔资料，或者是最后一笔资料，或者是它是单数或者是偶数列，然后这些东西都可以利用这样的方式去做取得。let 一个变数等于什么？等于一个内建变数值，哦，类似这样的东西。那什么时候会用到？例如说我的 table， 例如说以 table 来讲，我想要做每一行的颜色都不一样的时候，就可以利用这样子，就可以用 odd 跟 even 的方式来处理。或者是说，我想知道我这笔是不是第一笔，或者是最后一笔的情形，都可以用这样的方式去做处理。那 ng for 还有什么东西？ ng for 事实上还有一个叫做 track by，
OK，NG、okay, for track by 这个啊，这 track by 的用法，我觉得是在效能调校上面它还蛮重要的。原因是因为，假使我有一个阵列，它里面包含的是一堆 object 的值，好，那我怎么跟？可是当我跟移动这个阵列里面某一个 object 里面的值的时候，我的画面上事实上它是整个被 run 的，就是它有整个抽掉来重新再产生一次。所以假设你有100笔，那我这100笔就全部抽掉再重新再进来一次，这效率很慢。那我是不是有办法去判断说我哪些是跟原本一样的，哪些东西是不一样，那我只需要针对不一样的东西去做重新的 re-render 就好了。然后这时候如果说你使用这种常数性质的，基本上它是不会有问题，它就是只会针对有异动的部分去做新增而已，原本的部分是不会做改变，然后验证一次给大家看。然后我要开 F12 给你们看，稍微留意一下这个地方哈。我看一下怎么。对，注意这个地方。假如我说按的时候，你要看原本的这上面这些东西，是不会被有抽换的时候，它会闪一下啊。例如说这样闪一下 ，OK。这个就是，如果说常数，这是如果说有加使用 track by 的话，效果是这样子。但是因为我目前使用的阵列，它属于常数值，例如说纯文字、纯数字这些，它就很容易去判断它有没有被改变，所以它就只会针对改变部分去做抽换。好，那如果我把它改成这样子。然后我这里要改成点 value。OK， 对，当我再把它重新抓出来，留一下这边哈。如果说，哎，这样，然后什么？哦，因为我是新增，你想想，哎，它没有变呢，奇怪。麻烦你们再试一下，理论上这边四个应该会重新抽完掉，然后再进来。好，那为了避免那种情形，事实上它应该要多一个这个东西 track by， 然后后面是接一个 function。那 function 的话，它会要求说你要跟对哪个 key 值去做。没写，真的是，它会里面有接受一个 item 啊，然后，我看一下这边有没有，这边没有。有没有啊？你大家自己再去看一下哈，这边会有一个 track by 的属性 ，OK。
那 NG4 基本上几个重点是在这里。好，那 NG Switch 呢？NG Switch 应该没什么， NG Switch 的做法就跟 JavaScript Switch 是一样，它 NG Switch 某一个来变数值，然后你下面就会看到一些 Switch Case， 那 Switch Case 就是针对你的可能发生的值显示相对应的物件，就有点这边的就是 NG If 的意思。原本如果没有 NG Switch 的话，你可能叫 NG If 这个 Hero 点 Emotion 等于 Happy， 或者是第二个就是 hero 的 emotion 会等于 sad 之类的，那你这样子的话就可能会重复的程式码就很写很多次。那透过 ng switch 的方式，你搞不好就是写一个变数，这边就塞值，然后你这边会给一个预设值。OK， 那你给预设值的时候，就不符合上述的，全部都会跑到 default 这边来。OK， 那就是 ng switch。好，那接下来介绍 ng if， ng if 是用最多的。那用最多的情形是，那后来它有增加一些新的功能，这时候我们就是透过 Mike 的文章来解释。通常一般我们在使用 ng if 的时候，我们给它一个变数值，变数值的结果就是 true 跟 false 两种。那如果说 true 的话，这个东西就会显示；如果是 false 的话，它就不显示。这应该很单纯。好，那假设我们有种情形是，我希望它 ng不显示的时候，帮我显示另外一段文字的时候，我们早期的写法会变成像这种情形。OK， 就是一个写 true， 然后另外是反的 false 出来完成。可是这样写有点麻烦，因为你要写两段。然后可不可以简化一下？例如说，我们后来可不可以把第二个部分把它包起来，然后等有需要的时候再把它显示出来？当然是可以的哈。我忘记在哪一版 ，ng if 有增加这个 else 的第二个 else 的设定。那 else 的后面它就是接一个 template reference 啊，接一个 template 的 reference ID， 然后因为我们透过 ng template 的方式包起来，后面给予一个 ID， 那我们这边就可以做指定，然后直接做一次。那我有个 ng template， 把它包起来，这边就是那 scene to show， 然后一样会需要个 button 去做 display 按钮的值的改变。他会笨笨的要我去设定一个值。一开始我不想让它显示，我先把它改一个 false。好，那因为我要指定的时候，这 template 必须要给它一个，给它一个 template reference ID 哈，所以我给它一个这个变数，在 ng if 的第二个算的分号 else。这样子，透过一个分号，然后后面接 else， 然后给予 template reference， 啊 ，template 的 reference ID， 它就可以将这一段的内容替换到这边来，然后就会变成这样子。然后拼错字 ，OK， 它就变这样子。那这样的写法就变得比较干净一点，就是我的 ng if 不会到处，不会因为同一段我必须要写两个，然后先反过来，然后我可以先把它包起来，然后用 else 部分来完成。那有另外一种方式，那我可不可以连这个内容一起合并，用这样的方式呈现？实际上是可以的，所以我在 template 部分是，然后把Hello World 的部分放在这个区块，然后这里的话就是放，我想一下 ，ng if，
哦，那个是，哦，那个是另外一个状况才会有啊，这边好像不行。让我看一下 ，NGF， 哦，哎 ，then else if。Then 这个要是那个 ，OK， 就这样子。所以你可以透过一个 then 跟 else 的部分去完成这样子的切换，好吧 ？ng if 的部分是这样子。那还有什么比较特别的？没有 ，ng if 就这样子。好，那再更进一步看说，那我的 ng， 我的这个型号到底做了什么事情？因为我看到很多很多这种型号的符号，那型号符号到底是做什么事情？或者是我们可不可以自己写一个 structure derivative？ 我们要自己创造一个 structure derivative， 应该要怎么做？然后根据这里的文件说，假使我们的原始的写法是这样子，它是一个星号，然后 ng if hero， 然后如果说不想要使用星号的话，它的写法就是这样子，它使用一个 ng template 包起来，然后 property binding 的 ng if， 然后把变数传进去，我就是等于这个值判断值传进去，如果说是的话就显示这个，如果没有的话就不显示这个。这个就是不使用 ng if 的条件是这样子处理。哦，那 ng for 呢 ？ng for 不是很长吗？我们还要传一堆有的没有东西进去，例如说 hero 啦这些东西，所以相对应的它转换的情形就会像这样子。ng template ng for 一个 derivative 出现之后，然后这边有个 let hero， 那这边 let hero 它只是定一个变数给它使用而已。然后 ng for of， 那我们等一下可以看那个。它的 attribute 到底的 input 是定义成这个，然后这也是它的 input 值。好，那这是变数的部分，因为它这个应该是 output。好，我们来看一下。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它 input 的部分有定义 ng for of 跟 ng for 的 try by 的部分。OK， 那所以我们相对应的是，假使我们想要使用，我们定一个 structure 的。Derivative 的时候，想要让它变成是 let of 什么情形的状况下，那我们的 derivative 应该要怎么去定义？等一下，可能就是一个 of。那么 of 什么东西，然后 try by 就接在后面 ，OK， 就是这个是转换后的结果了，大致它后面很多细节部分可以自己再去看。那 ng switch 我们刚才提过了，就没什么。好，那我记得我在上，哎，我不确定上周有没有提过。ng template 事实上它代表的是以前就一个东西叫做 template， 中括号小于然后 template 的那个 tag， 那个东西就是类似把样板存起来，然后等我们需要时候把那个东西再抓出来使用。那 angular 里面的 ng dash template 也是一样的地位，所以它可以把文字先包出来，可是它不会被显示，就像这样子，就是说在两个 paragraph 中间放一个 ng template， 然后可是事实上我们在用 F12 在看的时候，它的状况会长这样子，是不会被显示出来的。可是那如果说想要把它包起来，可是又不想要多一个多余的标签的时候，就可以使用 ng dash container。 那 dash container 它可以把这个东西包起来，然后也会同时间被显示出来。常用的情境是我想要在
个 例如说 D 或者是 A, 一个 LI 中间去包某一段程式码，可是包某一段的 template， 可是这段 template 我不想要再用额外的例如说 D 的方式去再多包一层，这时候使用它使用 NG container 就很适合，因为这个 NG container 这个标签在产生 HTML 的时候它会被拿掉，就只会保留中间的所有的部分而已。例如说我想要把这两段包起来，我想把这两段包起来，然后那我在程式码部分是长这样子。可事实上在 F12 我们来看这段的时候，它在最上面跟最下面是没有看到 NG container 部分。对，那什么时候用到，假如说我这边要多一个 NG if 之后，我是不是就可以完成了，然后不会多一个多一层那个 div 出来，或者多一层标签出来，这就是 NG container。 所以在很多情形使用 NG container 来包会变得非常合适。然后对，就是这样子。对，那到目前为止有什么问题吗？好，没有的话在今天再多介绍一个 API 哈。在 Angular 里面如果要操作就是真正去 touch 到那个 DOM 的部分的话，我会建议使用 render 的2这个 class 来操作。哦，不要就是直接写 document.create element 之类的来操作，那使用这个 API 来操作可以避免一些不必要就是跨平台的错误讯息。然后它里面的内容其实基本上就跟使用 document.createElement 是一模一样的，那只是说你透过 API 它会再多包一层，那避免一些跨平台发生错误，那这边就是可以自己去使用，就可以尝试看看啦。好，那边就 add class remove class 是 style 的部分，那 property 这部分，那唯一要留意的东西是假如说你有使用到 listen 就是监听事件的时候，记得要把它取消掉。好，这点要注意，不然它会一直活在那边。OK， 啊，它有什么使用范例呢？例如说，我前一阵子所写的一个玩票的东西了，我这里写了一个垂直之中的 derivative， 啊，它基本上就只是把这些 style 一个一个加进去。那我使用了 render 的部分，然后透过上面跑一个 entry， 然后把每一个 style 一个一个加进去，然后它就只是 element 的部分，然后 keys 跟那个 value， 然后这样就可以把它改变它了，然后它就会把这些属性加到它的 style 上面去。OK。所以今天的分享比较短，因为很 derivative 很多东西在 component 部分都讲完了。那更进一步关于 NG template 的操作，我建议可以去看 Mike 的他的一些跟还有几篇文章是跟 template 有关系的，那可以去看一下。OK， 好，就这样子。如果有什么问题吗？都可以提出来哦。